从2007年起，中国每年都向联合国提交军事开支报告，钱从哪里来，到哪里去，清清楚楚。应该说不存在什么隐性军费问题。从世界范围看，中国国防费占国内生产总值的比重，多年保持在1.3%左右，应该说大大低于2.6%这个世界平均水平。如果与第一大军费开支国相比，2019年中国国防费总量只相当于它的1/4，人均只相当于它的17分之一。